老郭侃侃而谈，这个问题我还真研究过，原因就在于泰山的灵气实在是太旺了，如果有门派在这里住下，长期以往势必影响巨大。当皇帝的自然不允许这种事，历代皇帝都会分禅泰山，把泰山当成是皇家专主，哪里有人敢在这里立派。要说道观佛寺也有一些，都是古代遗存的一些装点门面，不成气候。快过年了，天又冷，再热门的景点也没什么人了。两人在山脚下的客栈订了三间房先住下来，老郭就开始打电话找当地法术界的朋友，因为是秘密行动，叶少阳提前交代别说出自己的名字。老郭电话里就说是自己来旅游的，见面一起吃个饭之类的。挂上电话，老郭告诉叶少阳自己找了两个当地法术界的朋友，回头去见个面，毕竟要是在这边办事之后布阵什么的，材料当然只能从本地找，必须得找当地法术界的朋友帮忙。我是真的佩服你，哪里都有你的朋友。叶少阳感慨，都是生意上的朋友，进货的时候认识的。老郭嘿嘿一笑，哦，他们不认识骊山老母吧？那哪能啊，就他们的身份想告密都没地方，我就说是来玩的，晚上去见一下。老郭看了看手表，下午还有时间，我们要不要先去泰山熟悉一下环境啊？叶少阳觉得也好，问了呱呱他们也都想上去看看，于是一起出门买了票，一起上山了。根据林三生的说法，泰山虽然大，周围的山也不少，但是封禅仪式只能在主峰进行，否则就不叫做封禅泰山。于是他们一直爬上了主峰。泰山的风景还好，细致的观赏起来并不比黄山庐山这些秀美风光，但是山势雄壮巍峨，连绵百里，看上去极为壮观，是别处都感受不到的气势。几人一边上山一边讨论起东岳大帝。说起来，这东岳大帝最早并不是道教的神仙，而是华夏民间供奉的神，后来道教正式册封，虽然名头很大，是个大帝，但是没什么实权，一向守护着泰山生死地。从人间到鬼域，有好几处自然的虚空裂缝，南方在丰都，北方就在泰山。泰山一直设有生死道，东岳大帝们就负责引渡整个山东地区的生魂，从泰山生死进入鬼域。后来因司进一步完善鬼域，封锁了人间一些大的空间裂缝，避免出问题，泰山的生死地也被封锁，之后便是佛门介入，转轮王接手轮回司，与崔府君并立，人间所有生死之事都是这二位主持。东岳大帝就在泰山清修，后来诸神之战与东皇太一和狮王混战，开辟了清明界，带着几个徒弟搬了进去，后来留下他们，自己不知道去了哪里。东岳大帝的下落，法术界一直都是个谜。这次骊山老母他们的行动，叶少阳乍一听的时候还是挺意外的，仔细一想，骊山老母和瑶光仙子是东岳大帝的徒弟，对他的下落自然比一般人知道的清楚。会当凌绝顶，一览众山小。爬到泰山山顶俯瞰四周，真的有这种感觉。老郭累得气喘吁吁的跟在叶少阳的身边，不住的感慨，20年没来了，连山路都变得不一样了。泰山很大，有不少山峰，不知道他们祭祀封禅是哪一座山呢？叶少阳挠着头，我想应该是主峰吧，只有这里才是真正的泰山，你看这些碑文什么的，说明历代封禅祭祀都是在这儿。休息了一会儿，一行人沿着山路在山顶一带转悠，在一座被灌木和乱草掩盖的峰头上找到了一座破败的寺庙，连匾额都没了，四周围着一圈栅栏，有牌子上写着历史文物禁止入内的标语，边上竖着一块石碑，
记录着有关这座庙的信息。叶少阳一干人看完之后，眼睛都亮起来了，这居然是东岳帝君庙。据碑文上所写，这是宋代建的庙，明代修缮和扩充，是过去帝王家的官庙，用来祭祀的。一行人披荆斩棘，绕着庙宇走了一圈，发现这座庙占地还挺大的，差不多有一个标准的足球场的大小，只是年久失修，外墙成片的都倒塌了，中间有一个很大的道场，有个九层高台，也塌得不成样子了，到处满是荆棘乱草，难以下足。叶少阳就让包子和呱呱进去看一眼，两人进去之后很快就出来了，表示里面也乱得不行，只有正殿还稍微成型，里面有一尊神像，看上去像是个皇帝。虽然庙宇不行了，但是神像盛气凌人，他们两个本是邪物，几乎不能靠近。这八成就是东岳大帝的像了。老郭看着叶少阳说道。叶少阳明白他的意思，命呱呱和包子一人一个方向，探查整个泰山，看看还有没有别的庙宇祠堂，自己跟老郭和碧青就在附近溜达。叶少阳一边走一边暗自观察周围的地貌特征，记在了心里。后来呱呱和包子相继回来，表示庙宇之类的还有不少，有些还有道士或者和尚在里头，不过都没什么灵气，至少没有东岳帝君庙这样的灵气充盈。那些庙都是修行门派，估计有很多都是官方弄的，忽悠游客的。老郭下了判断，指着帝君庙压低声音说，祭祀仪式怕就是在这儿了。叶少阳也没说什么，招呼大家一起下山。虽然是淡季，游客还是有的，一路上也看到不少人。叶少阳一开始有点怀疑，法术界的行动一向都是背着人的，更不要说是骊山老母这样的阐教金仙，更不能被人看到。那么祭祀活动怎么进行呢？造个鬼打墙，把人都拦在外面。跟老郭一说，老郭表示这就是想多了，泰山上白天人多，到了晚上就没人了，更不要说现在是冬天，就算是起早看日出的，最多也得五点多钟才起床。由此推算，骊山老母他们应该会在半夜展开活动。下山回到了客栈，老郭去见了朋友，叶少阳洗完澡坐在阳台的藤椅上，